两根304不锈钢软管没有任何接头，怎么把它接一起呢？这里都是内螺纹，你想要接一起不可能。今天我偷偷的教你一种方法，你不要让五金店的老板知道，要不然他会气死。这个是我用水管自己公司做出来的螺纹，它完全可以代替你去五金店买的任意接头，像这样子直接就能把螺纹给它拧上去。我现在告诉你这个东西是怎么做的，像这种普通的水管完全可以，而且方法特别简单，你只需要去找一个水管接头，拿大钳子夹住它，给它加热，就能做出来精美的螺纹，不用去五金店买。这个过程很简单，我们直接拿火加热这个接头的位置，让它的温度升高，升高了之后，你把水管塞到这个里边，它就会有螺纹出来。有这个螺纹，你就能够轻松的拧在任意接头里边。像这样子烤的差不多了，我们直接把它给关掉。关掉了之后竖着放，把这个水管给它塞进来，你来看一下效果啊。你看这个位置已经往下塞了，已经起皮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继续往下塞，塞到你塞不动为止。之后我们等它凉，凉了之后你看一下这个螺纹做出来的效果，看到没？非常精美的螺纹呢，是不是？我们把前端剪掉就可以了。这个方法不要让五金店老板知道，他会生气的。